位资政会经验奖评审老师以及现场所有团队，大家好。我们是 QLL 西用有限公司，参加这次经验奖的实证计划是利用 QF 降低师资成本，培养国际化的双语儿童。为什么我们要做 QF 呢？因为我们发现台湾其实缺乏英语认证师资，尤其是针对学龄前3到8岁儿童教学的师资，有些幼稚园甚至随便请外国老师来上课。那请英语认证师资成本又比请一般幼教老师成本高出许多。另一方面，我们发现一般的幼教老师在使用传统教材多半不固定，所以就会造成教学会比较零散，比较没有系统，所以备课比较不容易。所以我们推出我们的元载听故事学英文 QM， 使用时就像这样。长发姑娘，很久以前，每个双语故事会以一句中文、一句英文的方式来引导孩子学习。Once upon a time, there was a man and his wife who lived near a cruel witch. 巫婆。And in 我 the 们也 witch 设置了贴纸游戏，可以让孩子在收集贴纸的过程中边玩边 and 学。 wanted to see Rapunzel so badly. 我们也提供英语歌谣，可以帮助一般幼教老师带动唱，提升孩子的学习兴趣。这是我们去幼稚园实证里面，这是我们的 QM。为了要验证我们的 QM 到底可不可以成功推行，我们设计了3个阶段的实证方法。第一阶段，我们想知道使用者究竟喜不喜欢听故事学英文。那我们的 QM 曾登上 iPhone 热门排行榜第1名。我们也调出了后台记录，发现使用 QF 的人有49138位，高达使用者比例的98%。也就是说，有98%的人有留下来继续使用里面的故事书内容。我们也用后台记录看我们 App 内各项功能的使用人数，使用双语故事是我们的主力，等于说主力嘛是最多的。我们另外也设置了歌唱游戏和贴纸游戏辅助双语故事书。所以，以上可以说明很多使用者喜欢听故事学英文。接着就到第2阶段实证，我们想知道一般幼教老师能用 QF 顺利完成一堂双语课程吗？这阶段我们就实际和幼稚园合作，提供给幼教老师我们的 QF， 在一堂40分钟的课程内，前25分钟1句中文1句英文带一个双语故事，接下来5分钟用贴纸游戏讲解5个单词，最后10分钟用唱跳游戏来带一个英语歌谣。那我们也邀请家长一起来参与这个活动，家长和孩子都很喜欢，因为真的能够提升孩子的学习兴趣，而且互动性非常的高。活动结束后，我们深入访谈园长许多问题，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这边举一个关键问题来看：英语师资成本比一般师资成本高多少？英语师资成本时薪可高达2000块，那一般幼教老师平均也不是平均，就是大概只能到达每小时200块而已，所以成本差非常多。幼稚园老师觉得我们这个活动很成功，因为如果我使用我们的 QF 的话，真的能帮助他们减低师资成本。他希望和我们继续合作，请我们提供教育训练。那我们也用问卷来调查家长是否赞成使用 QF 陪伴孩子一起学习。所有家长中11个回答是，5个回答否。回答否的家长比较是怕可能会影响孩子的视力。第3阶段，我们还在努力的目标。我们想验证我们 B2B2C 的商业模式。QLL 先和幼稚园建立良好的合作关系，授权 QF 教材给幼稚园，再借此拓展学员家中 B2C 的使用。孩子在学校学习完课程后，回到家就想阅读更多故事书，想要家长更多故事书给他们。这是我们的 Business Model Canvas。我们先和幼稚园合作，再从幼稚园推广到家长，为他们提供 QF 教材。帮助幼稚园降低师资成本，帮助家长培养双语儿童。我们希望达到的收益来源是：第一个就是广告费 ，App 内部的广告流量本来就可以带来收益。那我们也希望家长购买虚拟金币 Qcoin， 让买故事书的钱，以及未来能够和幼稚园分润。经过以上实证，我们提出2点修正策略。第一点就是我们在 QF 内设计时间功能的提醒。家长可以自己设定时间，时间一到灯就会闪，这样一方面也鼓励孩子已经完成一段进度，一方面也提醒孩子可以休息了，这样就比较不会因为使用时间过长而影响视力。第2点，我们要让幼教老师能够免费开启所有故事，这样一来老师能更深入了解故事的内容，让教学更顺利，
学生在课堂吸收的更好，回到家就想阅读更多故事书，家长就会买更多故事书给他们。以上就是 QOL 这次的实证所有的过程和成果，那也欢迎各位评审提问或建议，非常谢谢大家。好，谢谢。那我们请评审老师进行 Q&A。那请问一下，你刚才那个故事啊，双语故事那个内容是怎么做？是谁去做？内容其实都是我们自己做的，都是你们自己做。对，我们自己会推出内容，包含里面72个故事和歌唱游戏，都是我们公司自己内部做的。OK， 谢谢。好，是否还有老师要提问的？其实我第一个问题很像就是内容，你知道，不同，你们团队有发展心理学背景的吗？就是儿童心理学。这个我们目前还在努力。因为教学其实没有，教学这件事情你们要碰其实很困难，因为没有那么容易。它不只是教材，还有方法。我看到你们跟幼稚园合作，这很好。但是下一个问题就是，你知道这种互动式的这种双语教学这种东西非常非常的多。那我刚刚没有很仔细看，没有看到竞品分析，没有看到说你们到底解了什么别的服务或产品解决不了的问题。第二个问题，这个主要针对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你说我们的教材与其他的特色在哪里？是不是这样？其他类似的，类似，或者说跟家长现在怎么教小孩英文，对，他甚至不见得是数位的。对，我觉得我们当初他前面第一个解决的问题就有提到，就是说，因为现在的教材散乱，所以每一个幼稚园他拿出来的教材都不一样，所以他无法有系统的教学。所以 QF 我们背后有一个学习数据调查，所以他能够知道小朋友学习到什么阶段，应该再给他 feedback 下一个什么样的阶段。所以我们真正这个 app 在特色方面，我们在这个因为是实证，所以我们没有讲到它的后台。我们在这后台记录所有家长登录、跟老师登录、跟学生登录的不同账号，可以追踪他们学习数据，然后再告诉你说，哎，老师，你的小朋友这个用到哪里，那个用到哪里，这样。所以我们的特色在这里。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说这种英文教学的，就是说双语教学的整个设计啊，从国外比如说Rosetta Stone 啊，然后到国内 Live ABC 啊什么，他们都做了很久嘛，对不对？然后他们也有 app 啊，也有什么东西，所以还是回到刚才问题说，那我相信你们是非常就非常有自己的这个你们的理念跟你们想做的东西这样，可是你们的背景，怎么样？就说为什么你们可以做的比他们好？这样，因为你们可能是刚进来做。对，我觉得这个是很多人也问我的问题。可是有一个新创跟传统公司，像你刚刚说的，它是最大的差异就是说，新创的公司能够做多荧幕的输出。所以为什么我们会走入教育输出？因为我们也跟鸿海合作，它现在是11影1语。其实很多人也问我说，哎，为什么希伯伦不会超越你，或是 Tutor ABC 还有那么多钱，它很容易超越你，是没错。可是你要做到多赢输出，其实并不是很容易。我们现在的 app 不只可以在手机、平板，然后教育书就是所谓的 projector 电视、smart TV， 还有手表都可以用。所以我们做到很多功能能够交互互动，这个比较重要。对。